好，选战进入最后倒数关头，我们该关心一下选举的相关讯息哦。国民党选前大造势，八号这一天来到的是台中的乌日场，立刻吸引到大约是10万人到场相挺。国民党内的大咖包含了这个朱立伦、前高雄市长韩国瑜，甚至还有民众党的立委候选人蔡壁如等人，全部都到了现场来站台。妈妈市长卢秀燕也在台上承诺，她说侯康佩如果胜选的话，自己不会担任阁揆，因为不只是要留在台中守护地方，同时希望也让中央有更多的空间能够整合在野势力。人民来做主，前进总统府，全场喊声，万众期待侯康选前大造势，再回到台中。先是人侯友宜，侯友宜动算，侯友宜动算。受到空前欢迎，侯康镇守台中海线，吸引10万民众到场支持。他们在路上是什么？在路上，你知道吗？诈骗在路上，废死在路上，独裁在路上，台独在路上，黑金在路上，这些都在路上进行中，难怪没有人民愿意上车。这就是民进党，民进党听不到人民的声音，听不到基层的声音，完全自己一意孤行，权力使人腐化，绝对的权力使人绝对腐化。选前倒数冲刺，民众情绪激昂，还有国民党主席朱立伦、前高雄市长韩国瑜、台北市长蒋万安等大咖全到场。我抛砖引玉，不进入内阁，不会接阁揆。因为我们要让侯友宜、赵少康有更大的人事空间。妈妈市长卢秀燕也在台上做出承诺，宣布要守护地方，不会担任阁揆。而另外同场更找来民众党候选人蔡壁如，希望实现整合在野力量，稳固台中。我韩国瑜投你赖清德一票，你把民主进步党改为贪污进步党，我投你一票，但是你们绝对不能投哦。韩国瑜也大酸绿营贪腐，再度呼吁想安居乐业，必须集中选票，将侯康送进总统府。据台中综合报道。好，侯康两个人在乌日的造势活动，刚刚您看到了现场国旗飘扬，号称有10万的支持者都来到现场相挺。好，我们继续再来听一下，这个是国民党的副总统候选人赵少康直言哦，这次的选举很重要，决定台湾未来到底是要战争还是要和平，政治到底是要清廉还是要贪腐，孩子们到底是要安稳的发展还是要到战场去送死呢？国防部还说，将来到处都是战场，但是不能够顾和平就不配领导台湾。只有国民党执政才会带给台湾和平繁荣。我生在台湾，长在台湾，在台湾受教育，吃台湾米，啉台湾水，我一辈子都为台湾奉献。不管我做台北市议员、做立法委员、做环保署长、做媒体工作，都是为台湾在奉献。民进党到最后没播啊，说我们什么亲中卖台啊等等啊，只会抹红。各位，这波不好啊，对不？对。我真的，刚刚我们看到侯友宜市长宣誓，我也跟各位保证，我们这一辈子就是为台湾，生为台湾人，死为台湾鬼，将来葬也要葬在台湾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民进党不要想要抹红我们，我们做的事情，我们今天做的事情，都是希望为下一代打造一个和平的环境。只有一个和平的环境，经济才能够稳定的发展。如果大家担心台湾会打仗，如果担心台湾的前途不稳定，哪个资本愿意跑进来啊？不要说外国的资本不进来，台湾的资本也跑掉了。年轻人会有前途吗？我们的工业、我们的商业、我们的高科技会有前途吗？所以各位好朋友，万事莫如和平重要。今天做台湾，做台湾的领导人，做中华民国的总统，如果不能让大家顾和平，有和平就不配做我们的领导人，不配做我们的总统。所以这个礼拜六剩下4天了，这个选举非常非常的重要，这个选举决定了我们台湾未来到底要战争还是要和平，政治到底是要清廉还是贪腐。
我们的子孙，我们的孩子到底是要能够在安稳的环境下发展，还是送到战场去送死。各位，两岸如果打起来，台湾如果有战争，战场在哪里？战场在我们台湾嘛。今天国防部我看还发一个新闻啊，说将来没有什么前方后方，到处都是战场。如果打起来，我们希望在1月13号，我们用我们的选票达到民进党常常讲的瓦廊瓦洞这块埋。以前他们说国民党不好，国民党不倒，台湾不会好。我们今天要说民进党不倒，台湾不会好。在选战的最后倒数关头，我们来看一下疑似罗志镇的迷片。好，另外还有疑似这个罗志镇41分钟的录音档都曝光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迷片的鉴定结果已经出炉了，但是会不会公布呢？给罗志镇致命的一击。好，新北地检署的说法是，影像内容涉及性，需要被害人同意才能够公布鉴定结果。好，一传媒的总编辑曲美凤有说，很多人都喜欢用中方介入来作为嫁祸的借口，但是他提到一个关键，罗志镇你是现任的立法委员呐，可以请相关单位，不管是国安单位或是国防部，你其实是有调查权力的。但是呢，针对这个新北地检署已经说了，调查已经结束了，要不要公布需要这个当事人，就是被害人同意才能够公布哦。针对这个部分，国民党的总统候选侯友宜他有直接说，他呼吁的是民进党政府在24小时内必须要对外公布，否则就是国家机器介入选举。好，另外来看到这个徐巧芯说，民进党告诉大家赖皮寮事件是大陆借选，好，不雅影片迷片也是大陆借选，到底民进党除了抗中保台你还会什么呢？这个是台湾民意基金会的董事长游盈龙也有特别提到，如果连罗志镇被网络媒体报道疑似自拍性案片，你全部都要扯到中国的借选，好，这样无限上纲。其实他认为选民不见得会买单，主要是因为可能会造成反效果，因为选民不是笨蛋。这个是呢有关于迷片的部分。好，另外一个部分呢，罗志镇还卷入了另外一个风波，就是41分钟的录音门。现在大家呢也进一步在讨论，这个录音门里头真的大有玄机哦。好，因为呢网络盛传疑似罗志镇跟蔡英文41分钟的对话音档内容有提到了一些关键字，包含了消灾解厄啦，还有党务政务等等。好，大家也在讨论有没有可能是借选呢？不过呢，里头录音档出现了几个关键字，包含了这个关圣帝君还有时定在地等字。好，外界立刻来揣测推测，应该是位在新北市时定区静安路有一间庙宇叫做龙安圣殿。果真去询问庙方人员，好，庙方人员也证实了，在某一次的选举期间，好，罗志镇的确来这个地方参拜耶，当时他是由一位板桥里长陪同的，而该名里长也是庙里的信众，所以记忆是比较深刻，但是呢已经不记得罗志镇是纯粹来参拜或者是来问世的。好，另外呢，这个是游淑慧，她有特别分析哦。她说，该录音档其实很符合自然的录音环境，而且时间很长，长达41分钟。如果这个录音档是造假的，他认为成本不符合风险比例原则。好，但是如果是真的，那么罗志镇你麻烦大咯。总统蔡英文，你知道当时你跟罗志镇的谈话是有被录音的吗？这很可能是有国安的问题。好，另外沈富雄他认为说，这个录音档的这个女主角是蔡英文，这个录音带到底是真是假呢？当然现在除了罗志镇之外，另外只有蔡英文知道。好，不过呢，蔡英文很聪明，因此迟迟不愿意对外来做表态。民进党立委罗志镇在爆出疑似性爱影片后，又惊爆疑似他与总统蔡英文41分钟的录音档对话中，他以自己绯闻案找师傅处理的经验，和蔡英文大谈总统府风水和闹鬼。总统府这个地方结论就是一个阴地，本来就不是很干净的地方，里面很多的阴灵。然后我去找一位真的是老司机的。然后很多台湾的政商也都是找他，包括找这位老师，他是在石碇山上。你也信这个？其实有些中立也不得不信，他在五都选举之前叫我去看，他已经判断蓝营大赢了。师傅在哪里？在石碇，王金平很信他。你怎么会认识他？也是我出事之后去找他。总统如果觉得可以，
这边主人点头，他就可以去帮总统做这些事情。对话中还提到，吴钊燮一度让毫无经验的口译哥赵一翔要空降到美国当副代表，疑似蔡总统的声音当场这么讲。可是钊燮用人有一个很大的盲点，事情那个移民署署长也是他的人，拿这账都算我头上。他要把翻译哥送去做副代表，被我拦下来，你知道吗？那总统这会伤，这个真的会伤。对啊，我后来把他拦下来。可他现在你看这两天全部在吵政治组组长，他只是说他去做秘书，怎么会没有错啊？所以我问钊燮啊，罗志镇澄清录音档是声位变造，还说是境外势力介入。网友大酸，谁会想变造41分钟的闲聊内容，到底要干嘛？但若是对总统透露，将会是严重的国安问题。如果不是变造的话，那到底的国安问题啊？怎么会总统的讲话会被人家录起来，而且传播出来？这太可怕了。那这个人老婆都敢背叛，谁不敢背叛？我真的奉劝蔡英文这次就把它做了吧，就把它露出来吧。那个真相一出来，罗志镇不就挂了吗？过去网红小玉变造总统影片遭神速逮捕，如今若真有人敢变造总统音档，怎么没看到相关单位宣誓要强力追查？影片音档连环爆，罗志镇要不要改运还不知道，录音档是不是真的，只有蔡总统最知道。记者杨杰、吕娟、SNL 组台北报道。好，另外有关于这个罗志镇哦，疑似卷入这个迷骗里头，新北地检署已经说了，影片的鉴定报告已经出炉了，但是呢，没有经过被害人同意，依法是不能够对外公布报告内容的。但是呢，罗志镇他又爆出了录音门的疑云，也说是中共借选。西元游淑会哦，就是以吴敦义遭到伪造音档作为一个例子，来反驳罗志镇借选的说法。他说呢，如果要伪造的话，不可能连这个空间感都伪造的出来，如果想要证明清白，就应该要把迷骗的送验结果公布。但是那七段影片都是爱情动作片，知道吗？那里面还有对，就是武打片哈，里面非常多这个精彩的这个武打动作哈，非常难升伪的，而且还要伪造七段，那个真的伪的人也有心理变态哈，这是第一个疑点。叶元之说他有这样的国际地位吗？第一个，叶元之没有这样的国际地位。第二个，罗志镇也没有这样的国际地位啊，就是对岸不需要去声伪罗志镇，所以这个我觉得声伪它是成本跟效益不符啦哈，这是第二CP 值很低，对 CP 值不够。好，那昨天晚上，昨天早上，我早上醒来的时候又看到一个连接点哈，然后我点进去一看，就是我们罗志镇委员的声音啊，声音，那这个声音非常的清楚跟清晰，没错，非常清楚，非常清楚跟清晰哦。大家知道，如果是伪造的，当年吴敦义有被伪造过音档嘛？经过十几年，然后反正确定是假的，那个声音就是压低压低，然后而且只有几句啊。为什么？因为要伪造已经很辛苦了，就伪造几句就好了哈。然后压低模糊，但是这个是长达41分钟，然后非常清楚，双方的声音都非常清楚，而且声音最特别的是有近有远。为什么有近有远？因为代表是有一个人，哈，他是录的人，那个录音的设备在他附近，所以他的声音比较清楚。然后对面的疑似蔡英文总统的声音就比较远。对，伪造没有办法啦，伪造就是伪造两个声音，对对对，没有办法，连空间感都伪造出来，所以这是我们觉得判断，不管影片跟声音都非常难伪造，要公开，要被害人同意，所以现在不公开就是被害人不同意咯。那罗志镇为什么不同意呢？这件事情不是影响你吗？你不是希望石落水出，水对不对？水落石出，你不是希望海水退了看到你是有穿裤子的吗？对不对？那你为什么不赞成公开呢？可是新北检的这个答案其实就是一种答案了。你知道有一种答案叫做不好说、不便说、不能说。对，那为什么会不好说、不便说、不能说呢？那大家看官们就心知肚明了。对呀，那这一段影片，罗志镇，你要不要再去送鉴定呢？你要不要在这里承诺哈，跟大家输赢一下？如果最后都是真的，即便你当选，你立刻辞职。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两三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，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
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